你讲啦，总共一句，迄、那个陈子鸿，我们来小心会用钱，看是要刷卡六现金，还是要签本票？若要十万块，死都免讲。十万块，十万块，十万块啦！就免出去嘛呢？是啊，明仔你得自由咯。嗯，阿母，你是当时哪会去变到这么冷血啊？这你也知哦。我哪里唔知？我来讲，早起咧，咱怎啊来上好个迄个蔡昌宪甲许志豪来？我已经将你卖予伊，头期款嘛已经客咯。哈？阿母，我无爱啦。为什么不爱咧？迄许志豪头一粒遐尔大粒，袂输咱好罗秀诶。哎，蔡昌宪人下脚底一身啊咖咧，啊，搁一届两个，我哪会挡会掉啦？哎呀，讲起来是有理啦，但是我问你，阿母，阿母问你个啦，啊，是有人要甲你小心吼？对啊，什么人啊？当然是迄个上届有名的制作人陈子鸿啊，哦、你开一万块要来讲小心呢？是啊，一万块，讲什么笑话啊？哈，笑一个笑面啊？哈，一万块。讲到这个陈子鸿啊，出手拢也袂伤势啦，要一万块会用一啦，无想妈妈摕两张我工会演唱会门票来替恁做嘛，哈，好，我可以去看二姐最后一面，安尼我勉强才答应你啦。哈，演唱会门票哦。对，小红红，啊，你是够有票无啦？啊，无嘛，共起来共小心一下。我个，哎呦，裤底啊要紧揣啊。哎呦，真正有哟，还、啊、是啥物？看无？哎呦，迄是无看到清代票变变掉的石石叫，哎呀。但是我跟你讲件代志，马路无票哦，死都免讲。哈，阿母，迄当时你不是讲，若有一万块，你就会当红自由。是啊，哎呀，即阵，呀，即阵就是查甫囝，你头壳无够清楚咯。你也知讲，在这个社会上，电钱也起价，水钱也起价，瓦斯也起价，也阁有啦。你来我这上班，请一团乐队，搁头前迄四个临时演员，这拢爱搁收回，你知影无？哈，你当我即马是足好经营去啊。我跟你讲啊，总共一句，迄、那个陈子鸿，我们来小心会用钱，看是要刷卡六现金，还是要签本票？若要十万块，死都免讲。十万块，十万块，十万块啦！将军。